记者梁伟明综合报道。英国伯明翰女网赛双打首轮，詹家姊妹无巧不巧上演自家对决，詹浩晴中国杨昭轩历经超级抢时灭火，联手以6-4、3-6、60-5强压子子詹永然加拿大新战友达布洛夫斯基 Debbie Zabrowski。詹杨开壶晋级草第八强，请继续往下阅读。法网红土大满贯勇闯女双四强的詹浩晴杨昭轩转战草地默契依旧，面对首度合作的第三种子自家人马，詹浩晴组合先声夺人，首盘互破后先下一城。尽管次盘被老经验台加联军回破扳平，战线拉近抢时小詹与搭档回稳压制，加上达布洛夫斯基5-80发出要命双误，终让詹杨第一个赛末点就抢下胜利。詹家姊妹今年初曾在澳网女双第三轮碰头，当时由打詹取胜，不到半年又狭路相逢，如今轮小詹讨回颜面。詹浩晴与中国杨昭轩资料照，詹浩晴提供。